小小的拉面店头前客满济济单位，因为该店今年持续以寒冬送暖要来回馈苦力，包括东区大福利、大德利、南区大文利、加新世代关怀协会等4个民间爱心单位。会中社会局副局长、东区甲南区区长嘛拢一一出面见证。根据了解，青年创业有成的头家，去年就捐100碗的拉面予里来绿色。今年更扩大爱心公益，也希望唤起各界共同响应。今年我觉得，因为受到新冠疫情的影响，然后其实各个单位或是不管是什么人捐款啊，还是各方面，其实都会减缩。然后今年我们就想说，刚好有这个能力，所以就把这个活动扩大举办，送给真正有需要的人。对，然后希望借由这个活动，然后希望大家可以抛砖引玉的一起，有爱就捐爱心，这样。该爱心公益嘛，伫立委林俊宪议员蔡小薇、吕维英的媒合看线，也正预计捐出300份的餐点，加全新的外衫等物资，上午拢一一发送，场面相当温馨。非常感谢我们旭一家的林老板哦，他不是只有自己个人的小爱，更是带动了他全家人一起来关怀社会，捐出他的爱心。所以在这边也非常感谢我们的林老板。好，谢谢旭一家的林老板哈，这个长期以来哈，对于这个我们社会都相当的关心这已经不是第1年了哦，然后一直照顾弱势。那我们看到林老板的善行义举，我们就知道。我们的这个南区也好，东区也好，台南也好，是一个温暖的城市。在这边特别感谢林老板的付出。少年人创业已经真无简单，会当引最资源来回馈社会，更是难得，爱予伊一个大大的赞。台南新闻，军职何乔邦采访报道。